目前在医院住院的，我们总共166个病人之中，我们用单纯的中医药治疗是118例。潜伏期比较短，临床进展比较快，高龄患者比较多。我们统计了下，1/3以上的病人年龄超过60岁，超过80岁的患者，有10几例。那么还有1例90岁以上的这样高龄患者。哪些手段好，对病人好，我们就采用哪种手段；综合手段好，我们就用综合手段。因为我们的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把病人治好。我们统计了一下，我们有57个患者，那么他有重症趋向的，那么我们就成功把他用中西医结合和中医把它阻断住了。所以护理团队医生想了很多办法，对你人文关怀只有在我们这里，我觉得在我们国家做的是最好的，特别自豪，我觉得。